肘子，你吃不吃，宝贝？面条好，面条的面条，好吃吧？好吃，好吃你就多吃点。肘子皮，肉啊，你吃不吃？真香。小火吃住，你想喝青汁啊？我喝了之后，肠道也能弄出来。肠道也能弄出来，清肠道，便秘的喝是不是啊？小孩能喝不？能喝，咋不能喝了？只不过吃肘子。